大家好，今天我要为您介绍一款改变生活的神器——1080度机械臂旋转水龙头。这款水龙头不仅以其独特的设计和卓越的性能引领潮流，更让您的厨房或浴室焕然一新，带来前所未有的便利和舒适体验。还在为固定不动的水龙头烦恼吗？就是现在，这款1080度机械臂旋转水龙头将打破局限，让水流随心而动。无论是多角度清洗蔬菜水果，方便冲洗水槽，还是满足各种家庭成员的不同需求，这款水龙头都能轻松做到。它拥有高达1080度的旋转能力，可以全方位、多角度自由调整。不管您需要水流到哪个位置，都能精准送达。灵活的机械臂不仅操作简单，而且非常稳固，无需担忧漏水或损坏问题。它是真正的高品质代名词。除此之外，这款水龙头采用顶级材质，经过精细工艺打造，确保长久耐用，表面光滑易清洁，不怕污渍和水垢，让您的厨房和浴室始终保持干净整洁。安装也非常简便，适用于各种类型的水槽，让您几分钟内即可享受便利。我们的使用者纷纷表示，家里的厨房因为这个水龙头变得功能多了好多，再也不用为了清洗水槽累得腰酸背痛了。顾客好评如潮，这些都证明了这款1080度机械臂旋转水龙头的实用性和高效性。现在就行动吧，为您的家居增添这一不可思议的小帮手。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或客服电话，下单购买立享优惠，还有免费送货服务，保证您的购物体验顺畅无忧。别再等了，快来体验这款改变生活的神奇水龙头吧！谢谢大家的收听，希望这款1080度机械臂旋转水龙头能够给您带来无限便利和愉悦。如果您有任何疑问或需要进一步了解产品信息，请随时联系我们，我们随时准备为您服务。谢谢。